这么多？2天前，妈妈，我想吃那个猫咪的新希乐。你说的是那个多猫猫吧？你喜欢啊？那妈妈给你多买一点点。好的。告诉你，去安排一下，一点点啊。海老板说一点点是多少啊？那先少来点吧。那我就用它们来做一个临时城堡。先做一个基础的结构，涂上浩子喜欢的粉紫色，用他们喜欢的小饼干建一个围墙。哎，你们知道紫色是谁的应援色吗？最后再放一点点小零食进去。现在就剩开心好奇喽！